老婆，你过生日这丈母娘给你寄的羊排，这是我妈辛苦养的呀。那城里啥玩意儿没有，还寄这东西，丢人！去过生日啊，吃蛋糕才对呢。这是一首简单的歌，没有什么独特，试着带入我的心事，它那么幼稚，像个顽皮的孩子，多么可笑的心事，只剩我还在坚持，谁能看透我的眼睛，让我能够不再是那生日快乐！羊排还能做成蛋糕，任何食物都应该被尊重，更何况呢，那是母亲的心意。羊排不丢人，丢人的呀是他自己。哦，你是这样。总要男人无惧无畏，做人做事总是从容面